台日混血歌姬一青咬一号出席日本电视台在台宣传活动，他表示假如有机会来台开唱，希望可以有更多演唱中文歌曲的机会。陶喆哈，有张惠妹李玟、炫子。那有没有特别喜欢邓丽君哪一首歌曲吗？日军再来，或者是夜来香。对台湾有着深厚情感的他，也希望有天能带孩子走过童年与父母的温馨回忆。泰国，因为我小时候我跟我爸妈一起去那边，但是我全部都忘记。还有我要去金门岛，有人说那边很深的历史。最后，一青咬也特别献唱中日文版本的歌曲，让现场来宾沉醉在他温暖的歌声里。网址新闻网采访报道。